春天，美丽的樱花随着微风轻轻吹落，花瓣慢慢地飘落，真美呀。而山腰上，一片绿油油的茶园，一群茶农勤劳地采茶，真辛苦。山间，一根根粗大的竹子向天伸展，土里还藏了美味的竹笋。山路旁开满了一朵朵像雪花一样的油桐花，像慢慢飘落的细雪铺满一地。夏天梦幻的湖面上，一片片的荷叶和莲花倒映在平静的湖面上。原叶上一朵朵淡雅的波斯菊，随着微风轻吹，像紫色的仙子们在跳芭蕾舞。秋天，高山上橘黄色的柿子一篮篮的被采收了。远方的湖水旁，一只只美丽的芒草闪闪舞动。山谷里种满了一朵朵橘黄色的金针花，真美妙。冬天，雾茫茫的云海上，一片片雪花掉落在山头上，真柔美。远方，一波波的海浪涌起，打在礁岩上，水花四溅，一颗颗水珠散落一地，真美呀。